这个生面法嘛，有什么用呢？永恒的，永恒的，我是天上地上唯我独尊的，还需要别人认可不认可你吗？那个永恒的佛性是天上地上唯我独尊的，它本来就是，无处不在永恒的。要放下这个肉体，它要有用的话，你永远困在三维，永远困在三维角度。但这个无用并不是那么容易。其实，意思是另一个层面的，那可能。他们大家的有的是说自我价值感的体现什么，我觉得你不需要了，因为你已经实现过了，嗯，已经在诸多的弟子面实现了自我价值成就感都有过了，哎，我的鲜花掌声什么都大家的认可都有过了，现在是说我们无用，被所有人的遗忘，哎，或者是你忘记这个世界，生命有没有意义，不依在任何内外境而自在，觉照自己，觉照力、专注力。但是当情欲进的时候，情欲如果从生理上情欲进的时候，如果你想迅速的出神通转化你的气脉的话，双排还是最好的。双排它能量的在生理上的聚集啊，开你的这个能脉轮啊，双排的效果还是最好，还比你躺着坐着快。躺着坐着调心性你够了，但是如果要打开脉轮，双排是最好的，要么双排，要么单排也行，那么坐着还是最好的。但是这个是连情欲的幻想也不起，就像孩子赤子之心啊，就还有你感觉生理上偶然会有，但是呢不会影响你的心境，也不会让自己这个时候就可以双排，就是长时间的静坐，效果就非常好。如果还很散乱，还很生理欲望还很强的时候，效果没那么好，感觉不到排静坐的力量。如果是说生理欲望很强，但又想盘坐的话，就身心欲望很大，这个呢辟谷，就像释迦牟尼佛当年的少吃，你才能达到一个从一个凡夫到圣人的那种脱胎换骨。你要是又吃的胖墩墩的，什么都吃，吃的胖墩墩的，身上的肉一嘟噜一嘟噜，脂肪也一嘟，还然后呢，身心欲望又很强，然后你想在坐垫上，短时间你达到一个就是超凡脱俗的、超凡入圣的定境，蛮难的。不吃肉还是一个方面，另外更多的是素也不少吃。就像释迦牟尼当年是一麻一麦嘛，当然佛祖不想让我们修这个苦行，因为他告诉我们很多的法门，很多就，但是这个其实少吃也是蛮，也是足意识足够，就是蛮快的。如果你觉得这个不太重要，那就慢慢来，你可以吃，没问题。就是你想修正上要突破气脉的转化，一个是吃的少，吃的少，然后专注定。始终是定格专注撇不开的，然后身心对情欲的幻境的停下来，才能打开，才能超凡脱俗，否则你的气脉永远转不了，告诉永远在欲界控制，不是你修得好不好，不是理论上学得好不好问题，你根本就突破不了，这个没办法的事。反正做双胎是很快的，不过我的下的功夫，双排单排也行啊，单排散排其实也蛮好，它对能量的一个聚集还是蛮好，排起来，这个量起来好好的，就是这个对生理转化蛮有帮助，能量的这个聚集转化，还有很微细的觉照力，就是随时你觉得心里已经没啥事了，也不在乎这个世界了，但是身心每一个，甚至内外的每一点点都要觉照的寥寥分明，很微细的，就心很清净到那个程度，很微细的清净，不是坐在那儿什么也不想，是无所不知，寥寥分明，身体里边每一点点一就是说，就反而是地上有个虫子爬也寥寥分明，就是微细到那个时候就静到极点了，而并不是说你坐在那儿两眼瞪着天花板啥也不知道，那叫静，那叫发呆，那叫发傻，一个人很静的时候什么都知道，直立到一定时候什么都能听到，就是特灵敏，就像那天皮特敏感，但如如不动，那个时候当然是你要着相的话，你晃得不厉害。
更容易收拾。嗯，所以其实最快的就是，我们不是说在这个世界舍去情而欲这些东西，是彻底清理情欲带给我们的各种幻境。你身体里边太多带着这种幻境，从你投胎那一刻起，彻底把这个幻境一清理，就头脑的幻境，然后再你就自在了，在情感里边就自在了。否则你永远被控，都是妄想，一大堆妄想，自我的东西。那些妄想里边，其实每个人情欲里边蛮自私的，都是自私的妄想。不管是男人，他那种妄想彻底清理这些困境、幻境，你不是说舍了，那没什么事，都是点妄想，清理头脑对他的那种迷恋或者那些幻境。停下，先从停下来开始，然后美好的东西你就先当成幻境，就是这些幻境在控你，一直一直一直，最后彻底清理了，把这些幻境清理了，你才能活得真实。那那个真实真的是在实相里边了。其实佛说真的是这个是情欲是最大的恐惧，会控制我们的产生幻境的最大的一个恐惧。都是如果这一刻不能清净，这一点上不能清净，下一步就能解决。说句老实话，是都是暂时的，名利也不行，名利在名利方面也是可能在某一个层面不诱惑你了，但一到达某一个层面马上就懂了，一定静不下。你就是个遇见嘛，遇见的人你可能会讲三藏十二部，你坐在这儿说法滔滔不绝，但是你内在的东西破不了的话，那就是个理论。是不是？而且气脉什么永远打不开，转换不了，对，达不到超凡入圣。他的关键时候出来还是会作怪，就是心性上的，与生理无关系，并不是生理情的就行，而心性上的，心性上你会发现你在头脑里对他有幻境，你会知道有一个幻境在那儿，不管是，就是有的甚至很圣洁的幻境，很完美的、很圣洁的一些对情感的幻境，亲情、情爱情、各种情的那种幻境，其实，在人世间是很美好的一个幻，很美好的幻啊，就是并不是他是个邪恶的、罪恶的，他是。包括亲情无私的那些东西，亲情啊，甚至友情，友情是超越，但这种情的那种幻境，你发现从我们的脚底上升到头顶，全是幻。但是你要不能活在这种幻境里，不是它美好或者不美好的问题，它很可爱或者不可爱的问题，所有的一切，并不是说我们要抛弃它，说是哎变得无情无义，不是，是停止它这个幻境在对我们的影响，停下来。我们头脑不再制造这种幻境了，就像不断不冒出个泡了，先好像有点无情，先停下来。到幻境不再制造的时候，你就开始出来，你这就入红尘，就是说，你就可以在苦海里捞解脱了，你就不会溺亡，哎，就自在了。嗯，先是从外面捞，现在是从里边捞，里面捞自己。里边也是众生，外边是众生。要修功夫，其实是修功夫，抛弃所有的理论开始修功夫，所有的理论全放下，头脑里边的理论概念，不管它多高多低，就是说那些全放，从身体的每一个细微的点做起，止语、闭眼、关闭六根。这个很小的，比起我们无上正等，就像比起我们去坐在那儿弘法，去讲那些大道理，那这些东西是很小，好像就是闭上嘴了。但是它很重要，目前从身体做起，行了嘛，已经开始行，而不是只是说了，开始做了。真正的行就是身心清，心开始清净，断离一切的行。停下嘴，停下眼睛，看。不说，不做，哎，这个就很厉害。